这次要介绍的两支欧美作品均为 Expedic Games 开发设计，且计划仍在 Patreon 网站进行中。其中，本次欧美小黄油介绍为你带来 Unexpanded 游玩至 0.5 版本的游戏心得。另一支作品 Person Ribbons 目前开发至 0.7 版本，比较像是纯图文小说漫画。若倘若你极为重视色色画面，则优先推荐 Person Ribbons， 因为 Unexpanded 后续可期，但当前相关场景偏少。大家好，我是九龙，平凡的人读不凡故事。欧美 H Game Unexpanded 的故事框架与科幻题材挂钩，不过相关内容暂时仅有那一枚跨时代的晶片。它是选择导向制的视觉小说，但目前分期出选项无从得知其后续影响。当前游玩版本的游戏时长约1至1.5小时，有配乐、无配音以及色色特效音。又值得注意的是 ，Unexpanded 游戏进行时多采静态图片呈现，该作透过远景来给角色画面，然后色色时会有简易动画，但目前仅2幕，一幕还是幻想情境。或许你会问我，色色内容那么少，我介绍这支欧美小黄油做啥？因为它的故事背景个人感兴趣，同时出场过多名女角，主要是建模也很喜欢，所以会持续追踪。Unexpanded 故事的缘起与神秘组织领袖吉田村脱离不了关系，而玩家要扮演的便是那位母亲死于凶案的儿子。这个神秘组织有一个庞大的计划，他们打造出德西斯生物晶片。刚开始人们还以为这是科技进步的福音，能透过机械化替换防止人类生理性死亡。殊不知，这个计划最终的目的却是为了制造傀儡。但某天，主角决定更换立场，于是他从组织偷走了德西斯生物晶片的核心技术，并尝试脱离组织，而故事便就此拉开对抗的序幕。这支欧美 H Game 的故事设计感觉想走悬疑线，可能后续会有监控、卧底相关情节。0.4 版本的故事通畅，而 0.5 版本则剧情逐渐迈向紧凑，但最终剧情能否让更多玩家买单，还要视其后续表现，例如本身剧情是否精彩，以及色色场景比例的拿捏。我们还可以知道的是，本作当前出场过一些关键剧情人物。吉亚出身不美满家庭，即使被收留后，却一度引来追杀。幸好昔日的杀手搭档伙伴佩拉协助他脱身，后来还与闺蜜丽莎隐匿于一处寓所。而与主角父亲吉田村有所牵连的角色，还有生来便具有特异功能的医生凯拉，以及在网络世界里何处不能行的骇客莫伊拉，或是主角在神秘组织里的挚友德雷克。主角脱离组织后暂隐寓所，还将遭遇2名大学新鲜人夏伊以及他的伴侣蒂娜、邻居少妇索菲以及他的女儿，或是昔日组织助手诺拉和他的妈妈。至于前头提及由同制作组企划的另一支作品 Person Ribbons 单元故事，表列12两位以制作公浏览的吹喜以及艾瑞斯篇，均透过女主角来说故事，但采用男性视觉，且故事口味相当重，没有游戏选择，也几近没有动画。它的配乐暂时是微量使用，没有配音，而快速浏览短篇故事的话，则历时约30分钟。其中 Tracy 既有篇幅较长，建模不错，有着不少色色场景。他的故事与模特儿 Tracy 有关，他与伴侣杰夫的生活并不和谐，因此日后他逐渐奔向花花世界。另艾瑞斯则是篇幅还相当短。艾瑞斯是名试图寻觅打工机会的女子，她来到一间咖啡厅面试后，才发现自己好像误上贼船，而这时她还有下船的机会吗？艾瑞斯目前虽然故事才刚开始，但剧情有稍微带到 Unexpanded 的场景。从这来看，不确定 Expanded Games 是否最终想把这2部作品串联为同一个故事宇宙。只是纯以故事性来说，我个人还是比较推 Unexpanded。以上谢谢收看本次影片。若喜欢本次影片，并不排斥这频道内容比较多元，敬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鼓励我制作更多同类型影片。若对本次影片有什么想法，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。九龙宅什么？我们下期再会。